心，有原体啊，互助啊，照着这个气啊，通咱的脑清。这是在世间，咱出神啊，这个气力啊，无形的通灵啊，我来回到清界啊。众神一条正理的天源，降伫咱各自的心意啦。清灵是咱的天界，道灵啊是咱的清灵啊，本神道家。将着清楚这个天意啊，心啊，增加咱这条原性啊，出性啊，这是咱出定无形体啊，这个灵性归咱原天啊，这个心意啊。真灵的天界啦，我见到清净中这个灵性，一条清觉原体本意啊，咱只有显明清界这个灵性，一点出家回无心。转到开元正天神，灵魂闹正天理，我来显明乐观心，这是咱清净中的天命啦。我归到原天道无心。真源出在先天命啦，我原体道灵是咱这条先天去的，真源的天灵，我来出家心境，是咱有无娘的天理啦。我来回转清净的心，你有正法落天元。我来讲到清体本如心，真源的天理啦，清定我的元心，自然一点起。我爱显明顺利，这是咱清净的天愿。今母啊，显露顺心，是咱有发这点气。我来回到通天的心意。真源是天灵来，回到正天道无心，我这条回庙意啦，顺着先天神，灵魂的天界，普罗清净中咱的自在。这是天元的胜利啦！我来讲着兑现咱的元神，真理的天元啦。老母显露心情，开咱一条先天理啦！我有一条先天的胜利。再来飞出天空，老无想，
咱就这条通法界啦，来回到正愿心自在啊，一点晴天无形心，我来归无这条愿心，是咱顺家这点力，是我无让这点气。我照着天元老母的圣意，真理是天元命，落在世间我出身，这是咱灵元本老命，照着天空金落精，天开了法界心。我这条通天命，带落青天元天性，是咱这条先天理，我来稳定灵性，是咱直通先天来。是咱最主心主宰，真愿的天意啦，落伫正法落心，一点通天不行来，转伫清体正气在，我有落加一点真意啦。清明中顺无成，传来这条先天愿，落伫主头的圣意，命中咱顺家很多心，这是咱清体的本领。我伫在世间，咱的心安定，真法出在灵性，归咱无形安定，是以正法通天灵，恢复原体无妙心。一点清净的天意啦，咱来登上先天观；一点清楚的天界啦，我来安定顺天。尽管拢是天意啦，咱有这条正法正心性。是咱一条先天命，带回灵家在世心，传落一点气啦，我来献落上天神，真理是天元心，最主是老母意啊。真灵开来掌天元，显露清体无形心，落伫一条先天意啦，开露清体元心味，度化青天搁佛心，再世教化定住。一点通天无形神，降落顺家落灵，真愿真意上天开啦，顺咱一条正神来，这是清净的天愿，抱住清康的心。
是咱道家现世观，是来讲到清体本落心，这是清楚的法界啦。咱有这么顺家的心在，灵源是天灵气啦，我爱现着。青天的心，顺着这条先天命啦，我在世显灵性，真愿出家现世命，来自天空观天意，真愿出家拢是心。咱有这条灵源线，是咱这条通天路。我无娘正天理，既然灵源会天意，清净的天界啦，我毁了无娘心印。是咱一条慧命意，我来讲着通你上天心，灵老教法界，我来讲着清体自然心，这是咱天官的圣旨，得上。我这条灵性，母娘爱我以心为情，在世间讲咱的心啊顺利啦，啊，是咱道家啊这条灵气啦，我爱行回通的本质，心到清体。无形心，就在转灵普性，天元为家娘清体，在心献开是天意，上苍正理普元灵，来自通天乐观心。真愿真意是天性，开路清家，这是咱的心愿。天愿出家娘天地，做主天空灵机，上苍应在天意，我有路定灵性。一点出家是先天性，我有这条灵珠命，天开了种法界，上苍有真愿心，天开了现世灵，我来照体安定。是咱这条先天理啦，我走正法路灵气，是咱这条先天心，看咱在世路天理，清灵出定路灵来，照着天空圣理在。灵源灵性归天命，老庙传到清法心，真灵在我出天界，照着内性自然来啊。灵魂有无娘意啦，开口定天理。一条正法普天界啦，
我来献诸上天灵，一点千古的天意啦，百姓莲花落原体啦，千诸天意落天界呀，照着敬天心自在，真愿真意上天明啦。传来下自各自清，洗净原体本灵性，开口顺家安定，一条天意五天书，传来一点回无心，有咱出家安定啦，一点青天拢是伊啦，表明通甲咱的心理，是咱一条灵愿心，采咱一个先天气啦，无一条通法界啦，无娘献开青天心，是咱。一点灵气，我来献露上天神，有咱一条先天理啦，我来温助灵性啦，真愿出在先天命，定落在世间咱的心境啦，拢是天理的照明。咱才恢复原天的圣意啦，天元注定落天性，开口转正咱天性，一点无娘的天意啦，我来倾倒落心灵，归咱发生的天啊。转眼有无实现？灵源一点灵气啦，我爱清净的心，是咱这条灵天理啦，清体上灵智啊，灵源出家在天上，做主无形空心。是咱这条先天意啦，娘娘献露灵性，直通咱的天元内，落伫清净来做主，心有咱的天元灵啦，罗庙有开元气啦。照着天元灵天主，现世教化定路神，一点清道降天理啊，显露灵光落天意啊，照在无上来天元，罗家应母带天团。一条先天的灵性啦，出在心中归体，真愿正理顺天灵，开口五字现世心，一点照义是天灵啦，悟到正天开明。真如青天无形心，五祖正理道灵家，现咱自传天灵来，守住天元正心意，灵元灵性自然生，现到顺家安定。是咱一条通天理啦，我来安住正天意
是咱得通这个灵性啦，是爱咱开口清净，一点灵魂，一点意啦。我来定住悔无心，这是咱的青天道原形，照在灵性归天理，上创一点灵性。开发咱世间即尊神，是咱有无现世缘，转咱清自然心，是咱有无啊即点气啦？我爱显明家己，你有即条通天的生理啦。我照这点灵光开元神，上创这点灵气啊！我爱定调咱的心性，愿天老照天理啦！我来应道上天地，灵元老无牛心啊！带咱这条现世情，真理安住咱的天意啦，开口定心出天啦，灵源有主显露名，甲咱传灵正心，真源应露新天理啦，我来守住天空去。灵源的灵性啦，开口应道本心明，一条通天的灵性，发射灵体降心，灵魂闹正天界啦，我来自天空福神在，一点的天性。我来恢复正天地，心若清天主，来讲到法界现世行，真理是咱的天愿，老母是咱的心情，照得先天咱的真意，若要开愿。咱的心里有咱一条通法界，有咱向的先天明，上苍的天意，我落来倾倒灵性，这是咱清体的本性，咱走这么顺的天理。真源是天灵心，开源是天命。我有这条先天的真意啦，带咱无娘落心，清法主宰先天命啦。我来自天元罗庙圣，开发这条正法心啦。接回母的清体，真理是咱的天界，清灵则是咱的原始。一点天元的圣理，伴咱有老母这条灵气，先天是咱的天性。若要开源，则是咱的天定。灵源闹正天理啦，我来记着先天灵性质，是咱一条先天命。老母来讲正天灵，我这条通天的灵气。来到清楚咱的原心味，这是咱的道法啦。
生出咱在世间的圣理啦，接着咱元天这个灵性啦，做己的滋味，天开灵源上天理，开源接应大天意啦，灵魂闹上天命啦，我来献露青天神。是咱这条先天的灵性啦，开启咱这这么纯的本性。你有这条先天的理啦，我来安定元天的圣意，真元是天灵来，显露是上天在。是咱一条先天意啦，命中带灵气啦，照天元这条道理啊，开路清加咱的顺序，真元本性大法界啊，毁了整体元自开，真元胜于天灵性啦。开元做主安定，真理的天元出在通天本心明，咱有这条现世经，我才有这点灵光的本心，上冲这点意啦。老母啊，显露上天意，是咱这条先天爱啦。我造灵性金无心，天开来种发明，是咱教化现世清。我这条灵天的圣理啦。照这么顺来到先天性，是咱一条会无意，清中见上天。另外这条先天理，判咱接应天意，上冲这点灵性，开启稳定。咱的本性是咱一条先天命，阿母啊，现个这么顺行，这条先天的本性，咱只有悟出这条天意啦，清净开发时，照光会无天。修来这条通天理啦，心在元天性，开咱无中清净。这条天元的发射，是咱金母啊的心行啦，真理的灵气，开启定天心。灵魂闹正法界啦，先天有定无形心，这是咱的天元，来到这条心运，是咱得通这个灵性，是咱来到正心。真元显露是天意啦，开启清体露神，有咱一点灵元精。我来讲着出家现世心，灵魂伊的天界啦，我有这条正天自在。这是咱的生活天意啦，
开口称道灵源，上苍一点气啦，我来到清体顺无心，这是咱的天元清净啦，开口顺加咱的心性，有咱清体源落来。敬天顺甲心自在，有咱这条先天意啦，我来请用我的心灵，有咱这条先天的本性，开源应道上天顶，灵源恢复正法界。生出着咱这条先天意啦，灵源归了天空，我有这条胜利的引导啦，真源出家在天命，显露原始有无心，是咱这条先天意。定着无娘的天意啦，上苍一点灵性，咱来随着通灵，一点天元的圣意啦，我只有正愿落心，开源一条先天，咱有一点灵光实现。灵脑照天命啦，我来见清净的原体啊，心道在天地，自应通咱灵性啦，归咱安住即尊啊，天元归空无形心，大光行出照天意。真源出在天灵心，悟到这条先天意啊！真理的开元明啦，我这条灵顺性啊，得应咱的天界啊，最主咱的心境，随着这条先天意啦。我带有娘娘落元神，这是咱的天元圣天来，落加一条正气开啦，灵元随光定天理，开窍正道降机呀，心就元灵的天界。现出灵源顺性，一条通天无形神，转到开源落命，真理带数现落心，开口应神顺天，灵源自应开天命，直播安住。咱的心，照咱天元这点气啦，用心顺加咱的心，是咱得通这个天理，是以清体咱的心意啦，因咱有无的天啦，咱爱有行回。清净的心，是咱得往这个天界啦。心嘛，咧流就是咧算，咧境啦。真灵照体元灵来，洗净清道啊，灵天开啊，灵源自应本道境。开口显化上天神，
这点会天意啦。我只有来讲正道，咱的心性。我有这么顺会天理，今母啊，才有我种落来的圣意啊，是咱直通先天的本性，是你照着天光这粒灵性啦，有咱一条通天命，我来到现世神，这点才是咱的天元圣理啦。请用咱在世最基呀，真源出在天灵性啦，拍通原体降神明，顺咱一条通天理啦，接定咱的灵性啦，真源出在天灵性，罗庙开元。正天灵，真源出在天空里啊！定住凡世间修定，真源真意开天明啊！开元安住现世神，灵源归来这点气啦，将着通天罗庙心。开源这条先天理啦，我来应入大天意啊！清灵本源落天理啦，接回定性降基啊！真源本意拢是灵啊，开源注定安静。真理同来上天意，母娘开元正道理，心悟出这点性，开元转定我的心灵，注定是天意啦。罗庙开元是上天，有咱一条圣法界啦。有咱来讲，着清体顺自在，真源真意是天命，开源转咱是心清，这是咱的天界啦，注定咱的心，你有一条通天的圣理啦。我再来讲着清体。咱的元神，这是灵源的天界啦。我讲出着这条清楚的自在，咱有这点先天的本性，再来讲着通天的本性，灵魂伊的天理呀。我只有来讲着清楚。咱的本心明，上苍这点气，咱爱显露清天理啦。心要这么顺，爱咱开露元天命啦，带咱一条先天意啦。我出在灵家现诸事。真源天性开天地，命中带源落心意啦。一条通天灵做主，开源这条通天神，灵魂伊的天源啦。罗庙教我心运，天道一条先天理啦。中顶先天气啦，一条线路是天性，开源正道是天命，真灵当下的天意啦，
命中教咱这条灵性，开源注定显落来，清道有无正信，这是先天的灵气啦。我爱定调这条灵魂，阿母啊，有这么顺的灵气啦，我再来应导灵魂的心，这是咱天元的胜利啦，开发咱一条通天，无形伊的灵性，就悟出即尊神，灵伊的开发性，咱就顺定现世心，真灵恢复咱的本意。接回天空灵性，直通老母啊，这条心开路，咱行的顺利啦。一点青天照灵性，开发这条通灵。原始有无牛气啦？我来定住。会天性，是咱有无这点气？我爱行的先天性，灵魂有正天理啦。我归落正元五秒心，直通咱的天命啦。我爱来请。顺天心，一点的天元，咱有老母正天理啦，开落清净咱的天意呀。真元是咱的天性，开元出家是咱的本性，这是咱道家的天啦。我走母娘开元子啦，真灵正理顺无性啦，开口引咱上天庭，灵在清体落法界，心清高尚降生，灵有出窍在天地，修筑灵山最基。一条通天法界啊，清体顺定自在。上苍老母这点气啦，只派凡世间开心。真元圣旨是天界，心灵定口是自开。真元真意落天命啦，派上天理来作证。心法本意落天来，静中出家现诸事啦。心落正法性，开元出家落天定。灵魂伊的天意啦。我来应母是心清，一点顺家的天性啦。咱走母娘这条本性，这是咱的天元经。来讲到正法天性，一座通天的法界。命中指派照天理啦，成长咱这条先天意啦，是咱遵照母娘的圣旨呀，是咱开口顺灵性啦，一条正天入天地呀，灵元看出大天理呀，
心路正法铺天果，心灵栽培请用道。是咱直通这点气，是咱颠簸转天意，灵魂顺着先天性，立定在世，咱的心真源本意是天理啦，清灵出家落灵气啦，心有这么顺的天界啦，我才会当显明各自的灵性，传来一点灵气啦，生出着凡世间咱的心理啦。真源本意是天性，开发照天是天命啦。一点先天的灵气，大道行出着咱的心。你有正法就法界啦，清体照心自然成。灵源有这点气啦，咱爱照着天公的心，这是咱一条先天的指示啦，教咱在世间来做基。心若无娘这点性，照着咱的出家现世身，灵源伊的灵性，开口定心明。我有这条清体灵源，来行正理的心团，真理恢复天元心，开口在世显会清，是咱这条灵性来做咱的个性，传咱自然这个心境，绕过着咱这条天意啊，的正神，灵的修中，咱一定要现世教咱的心，透过着这条天意，命格咱顺着天理，是咱行回正法的灵性，大道安住我的心清。这是咱清净的天意，咱待原始降神，直通咱的天元精，出自咱的老母这条神呢。这是咱爱入定，世间呐爱去评估，咱即马最基呀的天元，这条真性。是咱要归空空，努秒这条元神，定调咱家己的心，这个线路，这个圣意的开始，这才是咱顺先天的本意啦。老母啊，显露清醒，咱爱是这世人要实现咱这条灵性。写出着法界这条真灵，这就是咱的尊神，守着天元母娘啊这条天理啦，真愿恢复天灵，爱咱修诸法性，这是咱的无形正法界，生出着这点灵的主宰。上苍伊爱我会顺落来，我才有一点正天的灵气，开伫咱的心嘛，遮尔啊顺意，灵魂伊会开口，只有转咱回母的圣意啊，一点清净的天界，我只有来讲正理的主宰啊。是咱有无啊？这点意啦，我再来讲开，
先天这条灵性，有咱一条先天的本性。我只有来讲到这么的顺的天命啦，真理的天界，普在咱这么顺，神主宰。这是咱的青天灵性啦，我再来显露有顺的天命啦。灵魂伊的天性，只要我入清净，我这条先天的灵气进入到我的灵修住，这是凡世间我的用意呀。真灵爱靠咱家己这条圣理啦搬出来。这是咱显露上天命，心灵伊的清净。我这条先天的本性啊，我出到这条天元啊的圣意啊，拢是真理的灵性。天元啊，这个天命，咱才有这么啊纯真、纯洁、纯白啊。在世间，你要明了，一世人，你要有一个成就结束。咱爱是行回正理呀，甲推展，甲杀起。老母娘娘伊咧推行，在世间，咱的灵进入到虚空，这条灵气呀，修行啊，咱的心性。直通咱这条天理，我再扭下倒转来，这条心啊，真愿老母娘生，爱我掀开家己的心，安静是天理啦。我有行这条灵性，真理是通天来，路定。是老母性，我有一点正法的天灵，请用在世间的心，这是直通咱的天缘。阿母啊，见我这条性质啊，直通咱的天缘，老母啊，注定予咱的，一条正理开天性。开源照你降天神，灵魂注定落天界，本源清楚在天意啊！请落正观心，爱咱一条通天理，老母啊，清道顺天意啦！是咱在世印证着咱的脑神。顺着这条天意，做机生啊！咱见老母啊，这粒愿种，是咱道家的圣事，开窍通天地啊！灵源灵主会无性，在天教化上天神，灵魂伊的天意啦。天山路家顺无性，开发这条灵智啊！上苍的天理，老母啊，这条灵机啦，开发咱的天性，天山天地注意咱的本清啦，照着凡世间的心情啦，连带咱的气性。做主咱的心神，这拢是气的发射，一股水的本性啦。念做火，咱的本性，天元归入正天理，悟出着在世来做基，照体开元悟天性，拜上天空，五秒清。
灵源灵性归天意啦，清道教化落心理，注定则是天界啦。照着咱的清自然心，一条稳住咱的天界啦，开源一条先天理啦。我有一条先天的本性，照咱来讲，着出家的天命，一点灵魂，一点意，我只有悟到家己，真源出在灵性，开口专定本心明，恢复正源的天理，心降老不去啦。一条先天道灵，教化在世稳定，这是咱的天元圣理啦，请用咱在世间的心气啦，扶持咱这条通天的本性，我再来开口定天神，灵魂的天性。一个清觉元天神，咱有这呢啊顺的天意啦，将着天元这条心，真理的天界，护持咱内定这条本质啊，这点灵光的天意啦，将着我浮条条。这条原神是咱搁再复命，老母也搁再予咱重生，真源出家应天理，生长出家灵气，开源有定无形性，照咱开源这条心，是咱有无正法界。生出着灵性归自在，上苍的灵性开口，咱的本心明，这是咱清体的灵气，行回这条先天性，无形的天界，恢复正理自在，一点天元的圣心。拜上天公，罗庙仪啊！灵源注定是天理，天公是光星啦。上苍予我这点心，开发我来到着天庭啊！这条通天的灵性，带给咱的本心啊！真源顺加天发神。转到一条圣天理啦，上造咱的灵源出定，罗庙开源正理啦，天元顺咱本道性，一点先天道元神，是咱一点气啦。我爱定调咱的心，一个出家咱的天意啦。接回罗庙，咱来做记。一条圣天罗元神，注定咱的无让伊。一点灵光，一条灵性，开发在世间咱的本性。咱有这条通天的圣理，开源做起啦。心有稳定，现世界。照着天元这点理啦，这是咱灵魂的天界，行回正道自在，一条通天的圣事，避开凡世间的灵性啦。我爱有这条先天的反应啦，我走母娘来到心情。顺着咱个人的天理啦，徛正罗庙这条灵性啦，
清定本源开天理，照灵教化顺天意。青天道家上法界，领着清体顺心。真源这点气啦，咱来服侍天意啦，是咱这条先天性，命中恢复天定。灵源有咱这点气啦，母娘带上天理呀，开源这粒灵性，灵果现清净，天开元灵无形开，照体心灵转天台，灵源灵性这粒灵果，开源天公正道啊。上苍应来到天上，开口一条灵性，做基因定咱的本灵，一条先天的气性，入空咱的天元，努秒定住咱这条心，各方倾倒降天理，连带开发照天意。上苍来到上天庙，咱有这条元天神，有咱这点气啦。我爱显现各自的心，采用着灵源这个灵性，努秒清加咱的心灵啊，是咱元天有路正，是咱叫醒自然心。天元开咱娘娘意，接回天灵转注定，开口转化新天理，玉皇并注天意啦。一条奉献在天元，照天开口定心转啦。这是咱的天元一点性，金出嫁咱的天神。因咱一条出世啦，我走这条先天见庙啊，拢是注定的天界。我走一点成道的自在，你有这尼啊顺的天意啦。我走落家这条灵性，这点是咱的天界，咱才会当开灵来做主。今生今世传天理，落在凡间啊，受尽啊济现你的灵源，母娘啊心开口的灯源。路啊天明，上苍应道，愿啊灵啊在，亲口定心啊，伴天台，灵源一点会天理，人讲清点老母意。甲咱的灵啊愿啊，主啊怜悯，照着天空灵愿来，若要开愿这点意，是咱归灵老母的圣事，恢复天愿这点灵性，开发清净咱的心神在呀。